随身之处出书咯，这是我们出的第一本图文书《月半日子》。但在热腾腾的出炉前，我们要先来访问一下大家平常阅读和购书的习惯，还有对基督徒和这本图文书的想法等等。今天采选的实习生妹妹们，就是我们到自己科技大学访问同学们，这本清新可爱的图文书在学生中会产生什么样的回响呢？让我们深入调查一探究竟吧。平常会看什么书？漫画吧。漫画。有什么好开不了口的吗？小说跟漫画比较多。漫画比较常看文学小说啊，然后漫画之类的。平常会看一些国外的翻译小说，然后少女漫画。小说偏武侠打斗那种吧。我是看推理的比较多，以前都是看那种比较偏恐怖跟惊悚类型的书。会看一些图文书或者是设计的图文，我家里也有啦，但是也就是偏可爱系，然后讲的是比较日常生活的。现在比较偏是漫画类啦，小时候比较有空的时候会看。应该都是那一种绘本之类的书吧，比如说教画画或是解剖学之类的。很特殊的兴趣。平常会买什么书看？应该也是小说漫画那类的，通常都是买那种工具书，就是手作的那种工具书。如果要买比较偏工具书或者是知识向的书，编剧之类那一种书的话，我应该会蛮喜欢的。同学你兴趣真广泛。我也都买小说类的，然后还有漫画。我也是差不多就是这种类型。那如果有喜欢的绘本我也会买。漫画。恭喜荣获本集笑点王。我也是轻小说或者是插画类型的。工具书吧，跟工作有关的。对月半日子或基督教基督徒的印象。书名很可爱，月半日子看起来就很像胖日子，里面的那个图片也很可爱。我认识很多基督教的朋友们都蛮虔诚的。我本身是基督徒。就蛮赞的一个团体啊。不能讲吗？可能去帮忙会有免费午餐之类的啊。就蛮赞的一个团体啊。原来是这样啊。有一个好朋友也是基督徒，他之前有跟我讲过很多耶稣的故事啊什么的。小时候刚好那个时候公立学校都满了，所以那时候，但其实因为太小了，所以其实没什么印象。上面是写月半日子嘛，应该就是胖日子嘛，还蛮可爱的。外国人，你好，就是那个路上都会有那个传教士，然后就是有一群外国人都会穿那个衬衫，然后骑脚踏车，然后走过来的时候跟你那个打招呼这样。同学那是摩门教某港宽哦。我觉得他们都还蛮激烈的，疯狂的去按别人门铃，每个礼拜天都要去一次吧。一个宗教信仰传承很多年，涉及到很多人的一种信仰，很博爱。我觉得他们很虔诚，就是人都还不错这样。耶稣没了。恭喜再度获奖，省话哥很活泼这样子，那个气氛。你觉得耶稣是怎样的神？友善宽厚的神。耶稣对我来说有点陌生，我相信他存在，可是我不是各个领域的人这样。他是怎样的神就真的是不知道呢，可是跟其他的应该没什么差别了，都是好的。有兴趣看或买月半日子吗？不会。阅读的话会是有，购买的话可能要看看当时的情况。打折或 Temochi 吗？价格我平均买一本书是大概300块，所以应该也是300块。看会看，可是应该是不会买。兴趣的话可能就一半一半吧，大概280到350。会，我觉得它里面风格都蛮可爱的，大概200或250吧。算是有兴趣了，就觉得值得收藏。价格的话大概300到500吧，感觉蛮用心的。如果量贩的话应该150到200吧。很用心，但价格最低我也是问号。会，因为我觉得它的封面感觉很可爱，内容好像还可以，而且图片很可爱。它的图文跟排版我觉得看起来蛮舒服的，应该是会想买，而且它的插图还蛮可爱的。有，因为很可爱。我也这么觉得，长得很可爱。这一集你最可爱，最喜欢的角色风格或一段话。
我刚没有看很仔细。没关系，赶快恶补一下。我觉得里面的那个图文都蛮可爱的，都蛮喜欢的。官方又不失礼貌的回答。里面那只蓬松松的绵羊，还有一只熊熊也很可爱。我喜欢这个作者的画风，颜色虽然没有很多，但是有对比的感觉，很可爱。啊，等一下哈，换跨界啊哈。呵，口力跨。这个吧，大概什么月半日子，关于信心的。现实中走的每一步都是为了梦想的实现。嗯，这个吧，休息是为了睡更多，完美。这个吧，就第一页的这个，因为他说享受独处的时间是一件很美好的事，我觉得是蛮真的。真正的自由不是任意妄为，而是能摆脱不想做的事情。神为你所做准备的是适合的，但不一定你喜欢，是你可以量身定做。他接受各种面貌的你，陪着伤心的人一起哭，就是很温暖。那个黄黄圆圆的那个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这个对，这个那个我忘了，对不起。在哪里啊？八嘎喽。2000 years later， 信心，我们是信心的子民，对自己有信心。我是那个无声的陪伴，这一个他说陪伴就是这个世界上最了不起的安慰方式。也许我拙口笨舌，但我可以陪你喝真奶。这一个逆风就是要把你抬得更高，觉得这句话很不错。哎，不是讲好不提逆风高飞吗？会推荐给朋友吗？会啊，如果我要买的话。那你要买呀，啾咪。会，它里面内容蛮可爱的，应该会蛮多人会喜欢的。我觉得如果哈哈是画风比较一致的话，我会考虑推荐给朋友。会啊，因为他字也蛮少的。如果我发现我亲朋好友有人很缺正面能量的话，我可能会推荐这本书给他吧。我觉得还不错，因为他的图很可爱，而且字不多，就是很简洁。我觉得这本书就是用比较轻松可爱的方式传达一些意义。好啊，会也很可爱。那就交给最可爱的你买爆咯。谢谢同学们接受访问，你们真的很可爱。